六道众生的寿命是业力在主宰，业力在主宰，我们了解这个事情，我们决定不作我业。别人害我，我决定不能害他。我害他谁吃亏的？自己吃亏。我不害他，我反而感激他。为什么呢？他替我消业障了。无量劫来，我们的业障到哪里消啊？幸亏有这么多人呐，瞧不起我了，这是嫉妒我了，伤害我了，侮辱我了，哦，我的业障从那消掉了，这是我的大恩人啊。冤家对头，不喜欢遇到他，偏偏天天见面。我们为什么会遭遇这么许多艰难困苦呢？回谤我，侮辱我，陷害我，这是我们的果报嘛？他为什么不去回谤别人呢？他为什么不去陷害别人，他陷害我呢？我一定是过去生中去回谤他、陷害他嘛。今天碰到了他来回谤我、陷害我，冤冤相报嘛，应当要接受吧。这个账到这里就了了吧。我再不起怨恨心了。再不起报复心了，这个账到这里就结了，没了，没事了，所以我们要以恭敬心，真诚恭敬来对待这些人，不会去计较啊，他对我不好啊，他害我啊，他有难，活该，我才不帮助他了，这就错了。这个我们自己在造恶行啊，仁者无敌，人是一个仁慈的人。仁慈的人心里头决定没有冤家对头，心里面还有哪个是我的冤家，哪个是我对头，你不仁啊，你没有仁慈啊。别人占我们便宜，别人损害我，是我过去生中啊损害他，绝对不可以有丝毫报复的念头，一定要懂得逆来顺受啊，欠钱的还钱呢，欠命的还命呢，绝对不可以说杀生不要偿命的，是你杀个蚊子杀个苍蝇你不要偿命啊，法律上没有规定啊，要判你的刑啊，可是因果逃不了啊，所以佛告诉我们人生仇业，我们要了解这个六道轮回的真相，我们的怜悯心就生起来了，绝对不会再杀害一个众生。我们造罪的罪业太多太多了，如果要不造罪业，怎么会得这个身？怎么会受这种果报？这个身常常生病啊，常常病痛啊，这个哪个地方一疼痛了，业报现前了。自己要清楚，要明白。那么这个都是业报现起，这个业报有因，不是这一生造的因，就是过去生中造的因。明白了，搞清楚了，从今之后，我们用身语意三业，依照佛陀的教诫，我们忏悔。您知道我在寺庙的周围就听到过这样的对话，到了寺庙之后呢，导游就说你烧这个高的香啊，这个是999块钱，能够让你母子平安，一家和乐，你买这个99块钱的香呢，能够保佑你升官发财。这个游客出来说以后不要到这个地方来，这个寺庙啊封建迷信，佛法就在干这个事情，这样敬香的方法是不是迷信？错误，完全是迷信，完全是迷信。佛门里面烧香也是表法，也是教育。香代表什么？信香啊。古时候咱们长城就是知道了，长城每一个城堡就是一个香炉，这一个城堡是一个香炉，是个香炉啊，就是香炉啊，懂得吗？古时候哪个地方发生人家敌人来攻击了，点狼烟不就烧香吗？
哦，这一看到神，下面一个看到了，马上在烧，这个很快的时间就传到京城了，这就是烧香的意思。信号啊？对，不错，信号啊。所以说那个烧香只要一支，不要烧多，烧多了乌烟瘴气，是破坏环境卫生啊。烧这一支香是代表什么？我跟佛菩萨的信号啊。换句话，这是表示我们的信心呐、啊。你烧不烧都无所谓啊，你只有真诚的信心呢、啊，它表这个意思。所以香叫信香啊，这是浮面的意思。深刻的意思呢，要界定真相。你看到这个是这个相，闻到这个相，要晓得修戒定慧呀、啊。你就想起来，他提醒你啊。哎，熄灭贪嗔痴，勤修戒定慧。啊，可不是烧香想着升官发财。戒定真相啊，与升官发财毫不相干呐、啊，而且是相反的。相反呢，如果是升官发财是靠佛菩萨保佑来的时候，佛菩萨都变成了贪官污吏呀、啊，都受贿赂了，那这不是这样的吗？哪有这种道理？宇宙怎么来的？怎么形成？我们看到这个太空当中许许多多的星球，它怎么产生的？怎么演变？为什么在天空当中这个星球运行这样的有规则啊？不会互相的碰撞？生命从哪里来的？我们自己从什么地方来的？为什么有生命？为什么有我们现前这些生活环境？不读佛佛经啊，就不能够明了这些事实的真相啊！我们在这一生当中，就晓得应该怎样做人，应该怎样修行，应该怎样趋吉避凶、消灾免难啊，过自己真实、幸福、美满的生活。